You know we can spill the tea. You know we can. What the? You know you. We can spill the tea. We can spill the tea. 最近好像降温了呢。我去多穿点。拜前面那个。今天很开心。哎，我的外套。魏小姨李小璐和网红朋友模仿上海名媛圈，热到流汗都不能脱下皮草大衣，还上演塑料姐妹情，甜心都跟着出镜玩得不亦乐乎，网红朋友还编成一首歌曲，这才华小伙给满分呢。虽说是模仿名媛梗，不过李小璐也几乎是名媛本源了，家境殷实，出道就搭档陈冲，转身电视剧又出演经典之作奋斗，将敢爱敢恨杨晓云刻画得淋漓尽致，一起来回顾下吧。他们说咱俩是一见钟情，我们就是一见钟情。我偷着了，祝贺你。哎，你说咱俩回去跟他们一说，他们准说咱俩疯了。连我都觉得有点草率，不过他们肯定大吃一惊，这不像咱俩干。